吸食大麻后开车被警察抓住怎么办？吸食大麻后开车呢，为什么会被警察抓到？主要呢是因为你受了大麻的作用，开车呢不直线行驶或者说蛇行。从这个层面来说，吸大麻后开车跟喝酒后开车被抓到这一点是相通的。然后第二点呢，酒后开车跟抽大麻和开车相同的是什么呢？就是有一条检控的罪名也是一样的，叫做 DUI, Driving Under Influence, 就是有药物作用的情况下开车，这个药物可能是酒精也可能是大麻。所以这条罪名的话呢，不但适用于酒后开车，也适用于大麻后开车。但是呢，大麻开车跟酒后开车不同点在什么地方呢？酒后开车呢还有另外一条罪名，就是说你酒精含量超过 0.08, 你即使开车呢非常安全，看不出任何的异样，但是呢被警察拦下来之后发现其实呢你有喝酒，酒精含量超过 0.08, 只不过呢你是个老酒鬼，一点呢对你没有影响，那这样的话呢也是罪名之一。但是呢对于大麻的话呢，是目前的手段不能测出来说你呢究竟吸了多少大麻或者什么时候吸的，所以这条罪名呢对酒后开车适用，就 0.08 这条罪名，那么呢对于大麻开车是不适用的。所以这是大麻开车跟酒后开车不一样的地方。那么你被警察抓到之后呢，怎么判断说你没有吸大麻？比如说你看你的瞳孔或者说眼神。那第二的话呢就是气味，如果吸大麻的会有很浓烈的气味。然后第三的话呢就是看你的呼吸，你的呼吸是不是很正常或者呼吸的频率很快。所以当然还有其他一些细节可以总体判断你是不是吸了大麻。那吸了大麻之后呢，如果警察认为你吸了大麻之后呢，他会呢叫你，第一你可以做一个我们叫呼吸测试，那呼吸测试做了之后呢，他还是可以叫你做一个血液测试，不但如此还可以做个尿液测试。所以吹气验血验尿它可以三管齐下来测出出你是不是已经吸食大麻。吸食大麻以后呢被警察拦下来抓到之后呢，万一你呢本身不但吸大麻而且卖大麻种植大麻，那就可能呢会牵连出其他相关的罪名，所以后果非常严重。最重要的办法呢就是说你呢要预防社会治病，把路上行人的安全放在第一，不酒后开车，不大麻开车，那这样的话就没有问题了。